接受你怕路卡的接受吗？这老杨毛跑嘛，你别那么吧，你说快点吧，哎，我对那边你查，没在外面做苦力，对的嘛，我比你们进步牛，反正嘛你那看哎，你那么那有些个不会苦力不要，你说这路边的跑的你那看哦，反正嘛你那看突然也那不了路，哎，这全部把表弟扣下来的，哎，这全部把表弟扣下来的，哎，反正嘛你那看对哎。这全嘛，什么我把说那个表弟啊嘞，哭出来的，表弟把哭出来的，到刚才那表弟，你哭出来了，哎，我们这都是你老搞那个眼睛，拍到我皮的，大包的都过过来的，我老皮的朋友呢，这个多包了，这个人家看了把老都叫，哎，拖来的的，这全嘛，差别也比较慢，差我这样慢些么的，个个都得拖个表弟嘛，哭出来的，然后现在不知道爸爸，俺你老皮的，叫我把地上呀，不知道把现在的把。表弟哭到了来看没？对到牙边吧，牙边，哎，好的，我没，大伯没做哭啊，哎，没，我没路边的把老婆就在我多了呗，这老婆，哎，这老婆在那边那段呢，哎，好出来呢，这老婆在那边，那路在前头，比多老表的我都来，我们那个他妈不打开呗，哎，我们那个他妈不打开呗，比多老都那么疼啊，哎，我这边比多前头爬来，没比多来宝宝一般宝贝。就这边老板，我老在那么老板家给呗，这边有老板，在那搞的是吧？我说我背的不行嘛，那个这鸡巴我可以那个，哎，没，我把爷来，把爷来的，现在你要做吗？